谢我们后方的主持人。应该说呢，我们的两位主持人呢也是非常的专业，给大家介绍了很多详细的情况，包括刚才呢我们的女主持人所提到的，像古巴运动员虽然目前在奥运会的拳击项目当中呢与上次相比有很大的落差，上届5枚，而在本届当中呢没有获得金牌，但应该说他们仍然是世界的一支拳击项目的强队。我们看到通过我们中国运动员的共同努力，而且形成一个强势集团，现在呢我们在拳击项目当中已经是整体的齐头并进。那么在前4名当中呢，我们看到并列获得铜牌的有我们中国哈萨克的一只雄鹰，他就是哈纳迪斯拉木。这个小伙子他23岁，很小的时候表现出了很强的实力。那么在2000年的时候呢，16岁的他就获得了新疆拳击锦标赛的冠军，在那以后多次获得了冠军，而且在全国比赛里面也是力挫群雄，而且经常在世界性比赛里边他也有很强的实力，战胜对手20分以上。但他呢也有自己的不足，就比赛里边由于他呢控制场上的局面的能力呢要稍弱一些，有的时候打得过于太猛，所以会有一些破绽，容易被对方的翻盘。那么对于北京奥运会来讲呢，我们想对于这个哈萨克的小伙子来讲，他是一份收获。今天通过他的努力，能够站在奥林匹克的领奖台上，这本身就是胜利。与他一起为运动员颁奖的是国际拳联执行委员会委员克拉尼拜尔先生。现在我们看到为运动员颁奖的呢是国际奥委会的委员和国际体育联合会的执行委员2位官员，在给获得了男子69公斤级的优胜者颁奖。铜牌获得者可以说站在领奖台上的都是好样的。这是中国拳手哈纳迪斯拉木。那么韩国运动员是金珍珠。韩国拳手在本届比赛当中应该说也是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他们呢在奥运会的拳击舞台上也曾经是取得过多面金牌。那么这届奥运会到现在呢，对于韩国拳击来讲尽了全力，能登上领奖台，这本身也说明了整个亚洲的拳击水平在迅速提高。应该说在当今世界体坛，特别像拳击这个项目呢，作为亚洲运动员，特别是在中亚5国开始加入亚洲体坛之后，我们可以看到整个的这个世界拳击的格局在悄悄地发生了变化。应该说亚洲从过去那种人们印象当中的小级别，也开始在中量级甚至在重量级当中有所斩获。这一点也说明了一个，从奥林匹克所执行的业余拳击比赛来看，它是提倡一种力量、速度、智慧结合的打法，而不是单纯的像过去我们所印象当中的那种职业拳击的力量。银牌获得者是古巴运动员邦亚苏亚雷斯，他呢在世界拳击锦标赛当中呢，曾经是登上领奖台。那么这次也是他的第一次奥林匹克之旅。对于这个古巴的小伙子，我们可以看到他呢还是很有潜力，今年也才22岁。相信呢，对于古巴来讲，对于苏亚雷斯来讲，今后还一定有更加辉煌的道路。当然，这种辉煌是要靠继续挥洒汗水来铸就。能够取得奥林匹克的1枚拳击项目的银牌也是相当不容易的，我们也向古巴拳手表示祝贺。谈不上是今天拳击场上虎胆英雄的萨尔谢克巴耶夫登上了冠军领奖台。哈萨克斯坦这位拳手在比赛当中表现的可以说是激情过人，他有技术有智慧，而且在比赛中也是用他的双拳向人们展示了一种全新的中亚打法。他把亚洲这种快速灵活与欧洲这种强悍拳风相结合，也引领了拳击奥林匹克拳击的一种新的风格。我们也向哈萨克斯坦表示热烈的祝贺。哈萨克斯坦也为中国的拳击不断的进步做出了他们的贡献。
Mesdames et messieurs, veuillez vous lever pour l'hymne national du Kazakhstan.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stand for the national anthem of Kazakhstan. 女士们、先生们，请起立，奏哈萨克斯坦国歌。